是 C4。发现地道，准备追击。行动！等一下，地道口沿着引线，所有人停止前进。联动水平装置，平衡被破坏就会引爆。主引爆器已经找到，所有人撤离到安全距离。刘洋，防爆服，来不及了。防爆服只会留咱们两兄弟一个全尸。长信，内科高树，准备好吊绳。马上，炸弹解除，通知所有人准备追击空康。洛阳，路口炸弹引爆装置已拆除，我先去追空康。我走不了了，你和弟弟先走，别管我。阿信，一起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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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相信我，我马上就来。我们是中国武警，我命令你放下武器，立即投降。
C4，它的全称是 Composition C4，是高聚物粘结炸药 PBX， 也就是说，它是塑料炸药的一种，稳定性强，爆炸的威力极大。由于它有一种特殊的延展性，可以捏成各种各样的形状，是全世界的恐怖分子和犯罪分子使用最多的炸药种类。同时呢 ，C4 几乎适用于所有的起爆装置，危害性极大。联动爆炸装置是一种借助高科技手段引爆的新型的高难度炸弹。拆除这种炸弹，必须两边同时进行，才能阻断起爆。如果不是两边同时进行拆除的话，结果只有两个。第一个结果，你失去你的战友；第二个结果，你的战友失去你。来，大家看一下我的左手边，在这一边翻过这座山，就是我国的边境线了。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问？报告，讲。那在您执行任务的过程中，经历过最大的意外之后，有没有什么心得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的？报告，陆教员，政委让你立刻去一趟。我马上过来。关于你的问题，下次有机会告诉你。报告。进。徐政委，您找我。陆阳，这是南广省南明市公安局秦副局长。陆阳同志，5个小时前，南明市发生了天然气管道爆炸，爆炸的管道是我国从东南亚进口天然气的重要管线，属于国家涉外重大基建设施。由于这个爆炸案件影响力巨大，所以上级领导决定让公安和武警联合行动，共同处理这次突发事件，指派你参加这次行动，负责搜排爆工作。什么时候出发？马上动身，于支队长正在接你的路上。是。支队长，这次搜排爆任务交给我们队，保证完成的漂漂亮亮的。为什么非要调陆阳过来呀？人陆阳可是总队首屈一指的排爆专家。这次任务会向您证明，我才是首屈一指的那一个。报告。陆阳同志，欢迎啊！我是支队长于震。于支队长，你好。这是我们排爆队的队长李洛，认识一下。陆少尉，你好，我是李洛。陆阳。陆阳同志，这次的搜排爆任务就全部交由你来负责。李洛，走，你带陆阳同志马上去现场，在路上再把详细的情况跟他仔细介绍一下。是。陆阳同志，遇到任何情况，及时向我报告。是。